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，我是轮源投顾杨天迪。今天是9月26号礼拜一哦。台股在今天是开低走低哦。那为什么出现这现象？因为美国股市破底。昨天晚上礼拜五晚上美国股市是破底的。所以它造成了全球股市来不只是台股，全球股市全面往下探。那台股当然也破底了。我们今天的一个台股跌破了国安基金宣布进场前一天那个低点，所以我们是破底的。好，破底之后的结构会怎么走？先求稳再求胜。很多人在这一段期间，大盘修正的这段期间呢，一路的往下买，一路往下买，那当然是不对的，当然是不对。上礼拜我们没有买进任何一档股票，我们甚至调节了一些股票。原因就在这边啦。为什么？因为如果你的十日线一直没有办法站上去，你的趋势是往下的。往下的结构之下，你有两种选择，一种是保留现金等待机会，那另外一种就是积极一点去做空啊。好，这是目前的一个状况啊。所以台股到目前为止仍然是一个空方式。所以你看我只用了一条线，就是十日线。所以相对来讲，跌升或许会有一些反弹，但基本上都是非常弱势的，都是非常弱势。那我们要怎么去判断它能不能够止稳？我想这才是大多数投资朋友要做的嘛。策略当中我们一定要了解了。我喜欢跟你谈策略，就是说你不能买股票，然后呢，对，即使你不做空，你也要保留现金，而不是任意看到盘面强势就进去抢。很多人很喜欢去抢那个逆势股，对，很多人喜欢去抢那个逆势股，大盘一直往下掉，你都祈求你的股票不会跌啊，这个蛮妙的，蛮妙。当你的同伴都躺在底下的时候，就你很多的个股都躺下去的时候，你觉得这只股票抗跌的几率有多大？好，行情往下走。那个追价的意愿不会越来越强，不可能啦。它跟我们一般买东西不一样，你可能这个 iPhone 这个跌价了，你很喜欢去买哦。但一般来讲，股票跌下来，通常一般人是不会出手，除非主力。那你主力出手才算数啊，散户出手都不算数。那很多人很喜欢去追那个正在涨或已经强势的股票。多头结构跟空方的结构是不一样的。现在是空头，现在是空头，这个不用怀疑啊，也并没有改变它的一个扭转它的趋势。我们原先希望它能够扭转回来，我们原先希望国安基金进来可以扭转台股，成为一个什么？你不是一个大多头，至少你可以进入打底。但因为美国股市太弱，美国股市太弱的原因是因为美元太强，美元太强，你看一下就好了啊。我这边看一下美元指数有没有美元指数，来看一下美元指数。美元指数创新高来到 113.8 齁。然后对，你就看到这个，看得懂吗？这个叫多头，美元是一个多头。美元多头，其他国家的货币就变空头嘛。对吧？所以相对来讲，当美元强势的时候，台币就贬值。好，今天贬了，我目前的这个录影时间是2点20分，现在已经贬了2毛2，急贬了，这个急贬2毛2。那为什么会出现急贬的动作？因为美元一直强，然后呢，外资就会一路卖。为什么？他要换成美元，他要换成美元资产，因为光汇率啊，我们不要谈股票的涨跌啦，你价差我们先不谈，你光汇率，你当初汇进来的，假设你当初汇进来的是28好了，现在已经快32了，你光汇率就输了4块钱，那个输了已经超过 10% 了。所以一般来讲，外资本来就对台股就站在卖方了，如果你美元一直强势，它的卖超动作是不会停止的。好，除非一个状况，什么状况？就是美元不再那么强了，美股出现了真正的回稳，这时候外资的卖超动作才会减轻，然后他会观望一下，真正多头来了，他才会怎么样进来买股票。所以现阶段的一个判断是，
如果你要台股稳，最重要关键点是美元不能再强，因为美元强台币就会贬，台币贬外资就会站在卖方，外资站在卖方股市就很难止稳。原先我们寄望是大内高手啦，但是一般来讲啊，你那个跌是一直跌一直跌啊，那个大内高手也不太可能去抗得住，抗跌会补跌，逆势不可靠。好，我们这个地方很简单啊，抗跌会补跌，来，我用威盛为例，在整个你要谈它是元宇宙也行啊，这是威盛集团啊，在威盛集团里面，它基本上是抗跌的，对吧？上周五的威盛甚至盘这个打了一个很长的下影线拉回去，收回到十日线之上，今天直接灌杀跌停，抗跌补跌嘛？为什么？因为大家都跌了一大段，结果你威盛是抗在高档。还有呢？还有这个雷虎哦，雷虎上礼拜五非常强。涨有没有？上礼拜五的雷虎是大涨，今天呢跌停。我为什么拿这些例子来跟各位谈呢？如果大盘的趋势是向下的，很多的个股在破底，你那个逆势往上涨的股票，你能撑多久？啊，这是很重要的嘛。我们常来讲，我说如果内资进来，内资进来撑一天。撑两天，撑三天，结果国际股市一路往下掉，那是抗不住，挡不住了，因为你卖的人会比想买的多嘛。如果国际股市回稳了，我抗一天，抗两天，抗三天，往上拉的一个那个力量，那个追加意愿才会来嘛。所以重点是大的方向啊，大的方向。那目前大的方向是偏空的，空头的结构之下，抗跌会补跌。逆势不可靠、啊、这就是我要跟各位分享的。为什么我们不是看到盘面逆势我就进去抢，不是嘛、啊、因为你进去抢可能当天很好，如果隔一天你没有站在卖方，你可能直接挂掉了，或者你买稍微高一点，上礼拜五你买雷虎稍微高一点，今天连卖的机会都没有，它直接跳下来、啊、直接跳空 4% 开盘，然后往下打，打到跌停。所以重点是什么？既然现在是一个空方式，我们都知道它是一个空方式，那不盲目出手是必要条件嘛？那先决条件，如果我要出手，先决条件是什么？先决条件就是我必须要看到一些讯号，而这些讯号里面包含了有很多。第一个美元，对，美元的部分不要再续强。然后第二个部分呢，诶，台股真的出现下影线了。下影线不是救命单啊，你们要了解啊。可是没有下影线什么都不是。啊，就好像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。钱不是什么万能的，但没有钱却万万不能。那个概念上是一样的。你说下影线不是万灵丹，对，但没有下影线啥都不是。什么都不是嘛。所以相对来讲，昨天晚上礼拜五晚上的美国股市有下影线。这是道琼，这是纳斯达克指数，这是费半指数号。所以上个礼拜五美股虽然是往下破低，但有下影线带起来。下影线虽然不代表它就是逆势往上走，但有了下影线就有了希望嘛。它代表的低档的接手开始转强，但我们希望这个接手它不是今天买了明天要卖。如果是今天买明天卖，那个下影线是没有用。所以怎么去判断这个下影线？好，怎么去判断这个下影线？那就是很重要。我不是说下影线就一定会往上跑，但你没有下影线之前，那基本上它就是往下掉啊。好，所以有了下影线，那就看看美国股市三天之内能不能够不破底甚至往上拉。如果有，这时候台股才会回稳。好，它的概念是这样。好，第二个部分，空方式里面我们在讨论的，很多人去看那个强势股，有些股票真的很强、哦、
这真的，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啊，早盘还蛮不错的创意，一度一直要翻到平盘上。可是如果现在是一个空方式，你要看的不是那个强势股，你不是看那个强势股，你要看的是卖压减轻没有吗？也就是说，我们在讨论的关键点是大盘在往下跌的过程当中，卖压减轻才是关键啊。所以第一个成交量，我们有2178亿卖压是出来的，对吧？这很简单嘛，卖压是出来的嘛。对啊，那个卖压一直出来，那个量越来越大，有没有？我让开给你看，啊，那个量在放大嘛，就代表卖压是来出来的。好，怎么样去判断卖压不再出来，量缩不破低？好，这个很重要哦。还有没有卖压？重点在于成交量萎缩没有？跌到这边，拎走嘛，咖喱饼不卖，哎，那个卖压就减轻了嘛。对啊，那个卖压就减轻嘛，就你不要卖方的力量一直出来啊，卖方力量会一直出来，大概就是外资法人。对，那些大概都是好股票，所以很惨啊。现在基本面不是重点，基本面好的之前法人买很多，那基本面就算你没转坏，我法人要站在卖方，你股价还是往下掉。这种股票比比皆是，比比皆是，等于说。重点是在于你的这个卖压要减轻，不管你是法人还是自然人还是散户还是中实户还是大户都一样，你的卖压要减轻。卖压减轻一定是量缩。啊，你说量缩没接手所以往下掉，对，所以我说了一句话，量缩价不跌。量缩而价不跌才叫做空方力竭。如果你量缩还在跌，那个当然不是止跌啊。所以量缩而价不跌才代表空方力竭哦，这是很重要的。所以呢，相对来讲我们要怎么个股当中啦，我现在在讲个股，大盘也一样啊，你量缩爆过下影线起来，那搞不好就有机会。如果你是量大留下影线呢，也不是说不行。好，量大留下影线代表多空大对战，它反弹上去之后还会再拉回，就会形成右脚。会有一个第二只脚的概念，那目前什么都不用谈，因为台股还在往下跌，好，连这个下影线都没有。所以目前来看的话，我该谈到说，下跌过程当中的下影线不是万灵丹啊，它只是多头的尝试性去抵抗，好，尝试性去抵抗。那重点是在于我抵抗有没有效，就是我三天不破低啊，没效就是我今天下影线明。这个上礼拜五下影线，今天呢晚上美国股市又往下灌，那就没用嘛。所以一定是吧，观察你下影线的低点有没有在跌破啊。所以呢，现阶段我该谈到，因为大盘的趋势往下，恐慌的情绪在升高。恐慌情绪升高的情况之下，我们称之为非理性杀盘，所以它跟基本面完全没有关系。以前说基本面不如一碗泡面，我就告诉你基本面就不如一碗泡面。就真的是这样啊，因为现在呢股价往下跌，你是恐不恐慌要不要卖而已嘛。啊，所以基本面的好坏不是你股价会不会止跌的关键。所以重点在筹码。所以筹码的安定度才是最重要的。好，那这边来看的话，你要提防一件事情。我刚刚在这个之前有跟各位谈过，因为我们的大盘走势是一个下跌的趋势。除了有一些抗跌补跌的股票，像威盛，你们抗跌补跌，逆势不可靠，那个雷虎，有没有？我们再讲一次啊，大盘的趋势往下，抗跌的会补跌，就像威盛，有没有？抗跌，今天补跌，一直跌停啊，那个上礼拜五还这个小跌而已，今天马上大跌啊，这叫抗跌补跌。那逆势不可靠呢？就像雷虎，上礼拜五很强。今天直接灌杀跌停，有没有？抗跌补跌逆势不可靠，这跟基本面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不跟你谈基本面，因为重点是在于筹码面嘛。好，那回过头来看，除了这些之外，那些炒题材的要特别小心啊。最近对有一些题材股还蛮夯的，这些股票呢，一旦人气退潮，要特别小心哦。为什么说特别小心？
有些股票它那个涨跌当初在涨的时候是靠人气堆叠上去的，堆叠上去的。那一旦人气开始退的时候，如果你没有当机立断，你很可能会血本无归。真的了，还有人跟你讲 NFT 吗？还有人跟你讲 NFT 吗？就很显然概念嘛。你知不知道 Oh my god， 当初因为 NFT 这个题材它股价涨到哪里？涨到235块半。现在呢还有71块啊，还有71块。有的跌哈，因为当初纯粹炒筹码炒上去的，它的获利没有那么高，你看它的获利就很清楚了嘛。当初纯粹炒筹码，你说第二季赚了一块三也不错啦，但是基本上来看的话，就是当初你为什么会炒到235块，光一个 NFT 的题材，对吧？有很多东西都一样，有很多东西都一样哦。这是炒题材的，那风电的不要谈了、哦、风力发电我就真的连谈都不要跟你谈了、哦、有没有？救救我吧世纪钢，好，9958的世纪钢股价是用崩跌的方式走，人家 NFT 的这个什么这个 Oh my god 都还有赚钱的，很抱歉世纪钢都不赚钱，不太赚钱。嗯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哎，第二季还有赚 0.05， 很抱歉它的盈利率是负的。从第二季开始盈利率就转负，毛利率负的，盈利率负的。那为什么还获利呢？业外嘛。啊，不然就是不知道什么汇率啦什么之类的。我没去研究它，那就是业外的问题。所以当你了解到这个状况的时候，你就知道那个炒题材的一旦不对，那个退起来是非常快的。啊，非常快的。还有一个别忘哦。你们都忘了，我们现在每天都要戴口罩，哎，对吧？当初口罩很夯，哎，夯到不行啊，这个夯到股价可以涨到200多块。来来来，恒大，来，你知道恒大的高点在哪里吗？这个还不是啊，我把它缩小，很可怕，这个还不是啊。216啊，现在剩23，剩下十分之一，216，再跌个两块钱，剩下十分之一。你就知道为什么我在跟各位谈这些东西的时候，很多人会用什么？当时他很强来说服自己，股价的涨跌都一样啦，任何股票都一样哈。我再强调的是任何股票都一样，对，绩优股当然基本面改变就不对了，就变成鸡屁股嘛，对吧？所以我们在选的时候，不是你因为你人气股还是绩优股，我不是这样选的，我的判断是你有没有未来了，你有未来现在跌下来才能买嘛，对，当你是绩优股变成鸡屁股的时候，那是不能碰的嘛，驱动 IC 不是吗？当初是标准的绩优股啊，莫斯菲不是吗？莫斯菲能碰叫覆顶而已，8861的覆顶而已。你其他莫斯菲是不是都跌到鱼雷雷？因为他们跟 NB 相关，跟消费性电子相关。所以我要强调的不是说啊，你绩优股就一定怎么样？那我们要怎么选？我们保留现金等待机会，我们等的是什么样的一个机会？那如果这个机会来的时候，我会怎么去做选择？我觉得这比较重要哦。好，那对我的选择是这样哦。很多的好股票也开始在破底，本来都没有破底的，因为大盘一直跌一直跌，变成新的卖压出来哦，又得重新消化这个卖压。好，这些基本面比较没那么大疑虑的这些个股，如果刚好因为这个恐慌卖压出来造成它杀下来，将来哦，将来要大盘回稳了，你不是说啊这个杀下来我就去接刀子，没有，我没有让你这么做，跌下来之后一旦出现了回稳动作，
这些股票挑出来之后，一旦回稳了，棒就进来了。怎么样看回稳？又回到老问题，量缩不破低。好，量缩不破低。好，量缩而价不跌，才叫做空方力竭。好，就等于说基本面好的，比较没有太大疑虑的，你就把它一个一个挑出来。好，这些股票等到大盘回稳的时候，他们一定是先大盘回稳。好，如果你的基本面真的很好，你一定是先大盘回稳，你不可能比大盘还落后，那个不太可能。所以当你的筹码开始沉淀，当你开始沉淀，诶，我们看到你量缩价不跌了，那大盘又回稳了，开始做了反弹了，这些股票第一个进来买。好，我有很多这样的一个名单，只是目前它还没有回稳之前，我把它拿出来讲是没有用的。好，所以我们就看一下该怎么来做操作。量缩价不跌才是空方力竭。谢谢收看，明天同一时间再见，拜拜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